近日，上海官方发布的一份文件显示，居民委员会或将取代业主委员会行使职责。有民众认为，当局此举是在打业主缴纳的房屋维修基金的主意。网上流出上海市委社会工作部发布的一份文件，称上海市委社会工作部市房管局制定了关于居民委员会暂时代行业主委员会职责的指导意见，要求各街镇居委会在1月16号前提出书面的反馈意见。但新唐人记者拨打了文件上的电话，却无人接听。不少大陆网民认为，上海当局想用居委会取代业主委员会，是想侵占业主买房时缴纳的房屋维修基金。有网友说，动机一看就懂；还有网友说，业主被取代是违法的。居委会它是不能够代行业主委员会的职责的。首先呢，法律就不允许，因为业委会呢，它是根据物业管理条例由小区的业主选举产生的一个自治的机构，而居委会呢，它不是这个小区的居民选举出来的，所以它无权代行业委会的职责。旅美人权律师郁品健表示，上海社会工作部办公室发布这个文件是欠缺法治思维的表现，在法律上完全是站不住脚的。中国呀，现在呢经济下行，地方政府的财政呢出现了很多的问题。那么这个房子呢，又是中共呢发财的一个手段。所以前段时间曾经提到呢，就是全国各地啊搞这个房屋养老这个问题，就提到了呢一个叫做房屋维修基金。买房者呢在这个房款中呢包含的一块呢钱款，全国呢就积累了多少个亿的这样一些维修基金。那么上海市出台的这个文件呢，有人呢就推测中共看上了呢这一块维修基金，显而易见。大陆高校法学教师李女士说，这个居民委员会其实是中共控制民众的一个工具，在新冠疫情期间的封控，对异议人士、信仰群体的骚扰、监视都是由居委会来执行的。新唐人电视台记者唐颖、李丽、高玉采访报道。